有种默契无法左右，像一条河流。我一听到打雷声我就过来回不了头，爱与被爱公平与否，怎么你要是嫌弃的话可以不来啊。哼，十几年了一点长进都没有。十几年了，我都形成条件反射了。朋友无条件的接受，也一样有相爱的人。